挑战荒野生存饿不死的第17天啊！我先洗洗漱，一会儿给你们看一个好东西。这洗完漱是神清气爽啊！昨天我扔那块破烧火棍，有人在评论区说它是海南黄花梨，然后我查阅了资料啊，我现在身处的位置是大广坝水库，是自然保护区。后山也有很多那个黄花梨，有种植的也有野生的，也就是说这根木头真有可能是黄花梨。我对这个东西一窍不通啊！我现在给你们锯开，再让你们仔细看一眼，到底是不是黄花梨。如果要是的话，那我不发财了吗？哎呀，哎呀，就是香味儿还挺浓，有点像寺庙那个上香的香味儿，完还有点狐臭味儿。有懂的吗？这纹路，我蘸一下水试试。这回纹路看得清晰了吧？这回白天有活干了啊！浪大，咱们出去捡点木头，看看还能不能搞着那个黄花梨。我靠，这是什么木头啊？这玩意儿放鱼缸里面老漂亮了，还空心的。这一瞅就不是。那块木头就是在这捡的。我帐篷后面的牛粪堆，我靠，老师们，这块是不是啊？啊，有没有懂的？我瞅着还挺像，味道也有点像。这一块是不是啊？有懂的没？树皮还在。这个是不是正宗的黄花梨呀？啊！我拿锯拉一轱辘，你们看看啊！来吧，看看这个是不是？呸！你看看这纹路，我找了一天呢。就这个最像啊，这个。看看。哎呀，这个可80%是啊。纹路都差不多啊。这个是我在水里捞的啊，搁水底下捞的，岸边沉水。冲锋枪。我的妈，这一天没消风，看着了。不知道晚上能不能夜钓呢？还。就是这玩意儿。
现在已经半夜1点了，我不行了，这个地方调不了了，一口没有。我这2天研究搬家了，睡觉。